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因你而在》，让我们欢迎特别来宾嘉乐。Hello， 大家好，我是严嘉乐。想必你是对台湾已经不陌生了嘛？对。那为什么当初会想要来台湾念书呢？哎呦，有做功课知道我之前有在台湾念书这样。之前是因为我的兴趣的关系吧，所以我就是对表演艺术非常的，就像你喜欢音乐，然后我喜欢戏剧是一样的东西。那过后我就想说，那台湾我觉得是在对艺术上是还蛮不错的平台，然后我就勇敢的自己来念书了，就是读表演艺术系这样。哇，特别到高雄哎。对。哇，为什么会想要特别选在高雄这个城市？其实也是因为高雄那时候刚好他有办一个就是类似像读书的展览嘛那一种，然后就是我就交流到就知道说，哎，高雄有这么一所学校，它是表演艺术综合的。而不是那一种就是很像我读音乐系就音乐，戏剧系就戏剧，但是还是综合的，所以我就是可以一次过就学很多东西。那在高雄的时候有没有特别怀念？这次有没有特别怀念什么？怀念啊，但是我怀念也没用，我这次来就是这几天都在忙拍摄，然后上节目这样子，然后就完全不可能，我连台北我好像踏出去就是有走到就是旅游区的地方，就是东区而已，就去刚好就是晚餐很饿，去补一下胃这样子而已，所以就还蛮可怜的，超想念高雄的。不过大家有机会可以去看那个华，因为在华山有拍嘛，然后也有在《饥饿游戏》啊，对，所以大家可以稍微支持一下。嗯，大家可以关注一下，就是我是有去参与《饥饿游戏》的拍摄嘛，然后就是应该一个月左右就会播出，一个月左右。对对对，大家可以上网查一下，然后。我自己是也有主持节目啦，所以呢，大家也可以多多可以介绍一下你的节目吗？啊，我的节目就是美魔丹尼尔，是以一个美容为主的节目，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乐飞出巡，是一个行脚走访的节目，就是带大家去玩啊，去看看啊，走走吃吃喝喝，好啦，这样子还蛮适合我的，还蛮适合你吗？我很爱玩，所以现在很想上节目，邀节目有没有？爱玩是在台湾玩的，对对对，也偶尔去国外啦，这样，对对对对，就国外其实。如果是有常去旅游的话，是还蛮好玩的、啊。对，希望接下来有机会去新加坡跟马来西亚。对，还没去过哈。对，还没去过，很想去。可以可以，希望下次你来，然后可以就可以见见你们，對對對，然后叙叙旧的。好，没问题，叙叙旧，一言为定。好好好，就这里拍板定案了。好，有那个录影为证了。录影为证，删掉，卡掉。然后我想问一下，就是要不要谈谈你毕业之后，然后。为什么会选择这边？就为什么会选择出道啊？然后这些故事，出道以来有什么故事让你印象深刻的？其实我是就是我觉得如果能够把兴趣也当作是工作来做，那是一件非常幸福的事情。然后所以呢，那当然我毕业之后，我当然还是希望我可以一直在往这条路上发展，所以那时候就回到了新加坡，然后遇到了我公司，然后也感谢公司的提拔这样子啦，然后我们就这样一起走下来了这样。那有什么印象让你比较深刻的事情吗？印象让我深刻，印象深刻，我觉得我现在看着你桌上这样子，我印象比较深刻，你知道吗？直接先把它秀出来，我手都抖了，这是考那个试卷吗？你知道，好像在做功课一样。我觉得这样挺有趣的，我觉得就是因为你也刚开始嘛，然后就是有一种保持初心，然后再做。就是他想要问我的问题都在上面，对对对对，所以我觉得蛮可爱的。印象深刻的故事，我觉得其实是要说，在这一路走来，我是很感谢粉丝的支持，然后我觉得大家都非常的照顾我们，对，然后也让我们就是在每次拍摄节目的时候，其实都还蛮有趣的这样。那有什么挫折之类的会让你想要放弃之类的吗？挫折哦，我觉得挫折都是会发生在你要接触新的领域的时候。那因为我在我们是多方面的嘛，我们是有主持、有戏剧、有歌唱。那我歌唱方面我是一直有在学习的，然后我觉得在有些时候你一定会有觉得自己哪里不够好的时候，我觉得就是这种时候的时候你才会挫折吧。但是你要想办法度过这个期，你就是要自己找到那个正能量，找到方法，找到出口去解决这个挫折，而不是就一直这样到下去，现在里面，对对，而一直这样陷在里面，对。
那我想问一下，因为竟然在台湾念书嘛，然后就是台湾的话，有没有什么特别推荐的食物啊，或者是一些地、秘密地基地之类的？你知道我这几天来拍摄啊，我真的就只有吃到几样我想吃的，但是我其实很多东西想吃哎。有没有例如什么？就是例如地瓜球，但是我有吃，我第一天的时候夜市有吃到，不过只有第一天来的时候就知道，过后就吃不到这些夜市小吃，然后就还有咸酥鸡、盐酥鸡跟咸水鸡，我把它两个 mix 在一起了，对，盐酥鸡跟咸水鸡这一类，然后还有芋头牛奶啊，这麻辣臭豆腐我也很喜欢，真的，我喜欢喝有汤的臭豆腐这样，我觉得，然后喜欢吃辣，对，我喜欢吃辣。所以还蛮喜欢这些，然后其实还有那种什么姜母鸭，但因为现在天气已经过了，我也来不及吃到这个东西。但我其实以前也蛮喜欢吃姜母鸭。如果是合作的人的话，我觉得是一些电影的人、电影人、演员、导演等等之类的，我觉得其实都蛮想认识的。我就觉得有没有特别喜欢哪一个？就或是电影，你会特别喜欢哪一部？演电影哦。电影的话，其实我觉得最近像是《比悲伤》啊，我觉得就很红。对，我觉得这一部呢，它非常成功的是，就是我们的孝贤导演呢，他可以掀起很大的话题，因为就是有很多正反两方在去讨论这一部戏嘛，包括我自己也一直深入的在思考这一部戏它能够带给我们的对于爱情的一个观点跟想法是什么，但是。所以它可以让你真的是看完一部戏 ，OK， 你先想了一天，但是你过了几个礼拜，你还会再回想它，然后你就会越想，就是说不对啊，应该是怎样怎样。我甚至二刷、三刷，然后我就是有再去就是思考一下这个问题。所以我觉得能够创造出这么有意义的一个电影的话题是非常厉害的，非常有意义的，所以其实就觉得很棒，就还蛮想。合作的，我想可我想推荐你一个，就是最近有那个我们与恶的距离，我正在看，真的吗？对 对那我不，但我才刚开始看，但我知道就是跟很多的社会事件相连的，所以那个必看啊，我一定会看，我也推荐所有朋友一定要看，对，因为就是我觉得它反映了很多社会现象，所以也可以感受一下心灵，然后也感受一下。别人的想法其实是什么？因为有时候我们太单方面的去太思考一些事情，去定位他们的那个想法，这样。我想问一下，你看《比悲伤》的时候有哭吗？没有，我这样会太冷血嘛？但是我觉得每个人不同角度看啊，对我当然也是有被感动的点，但是我觉得每个人的想法不一样。对，当然，会爆哭的那一些，他们可能也是有触碰到他们心里的哪一块吧。那我们余额可以稍微准备一下，没有？余额可以稍微对、准备哭吗？你说？对对。好，那我哭了，再拍照片给你看。我看看。是什么节奏啊？要拍照片。我想接下来就问说，未来有没有想要完成的事情？未来想要完成的事情哦，就是我当然是一直都是在以演员为主，然后当然希望接下来可以有接拍很多戏剧上的作品跟表演，对，当然我们的主持跟歌唱我一直都还是有在做，那希望所有的事情都能更上一层楼，然后包括戏剧可以有更多更好的作品可以跟大家见面。好，那我想最后问一题的就是说，就是有没有想要对你的粉丝啊，或者说想要在这一行就是跟你同一个行业的人，有没有鼓励他们话？我觉得每个人都有梦想，然后都有想要完成的事情，那在这个过程呢，大家不忘初心，然后加油，对，就是因为我觉得有时候你说再多就是会崩盘，你反正你真的就是我什么都不说，但我一句加油，我觉得大家一起走就非常努力做就对了，对对，努力做就对了。然后也非常感谢我新加坡的粉丝，他们都这么的就是很听我们这次来到台湾的所有的行程，他们也非常的听我们，然后包括台湾的粉丝啊朋友们都非常热情这样，对，那我们就最后就谢谢啦，谢谢一下来参与我的节目，谢谢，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谢谢，拜拜。你是不是很紧张啊？有点紧张。好，大家好，我是严家乐。那要不要先就是从，因为想必你对台湾一定不陌生了吧？然后想要不要介绍一下自己？你想要从头开始吗？可以啊，可以，你再从头开始一次。但是我觉得这个你可以剪去你表演花絮。对对对，很可爱啊。